家好，我是三咪姐。今天是久违的三咪姐上菜，我们要来做的料理是葡萄牙的猪扒包。葡萄牙的猪扒包跟澳门的很不一样，在澳门吃到的猪扒包呢，它的肉是用比较厚的猪排，面包跟肉比较硬也比较干。但我们在葡萄牙吃到的猪扒包呢，它的面包是外酥内软，店家会用沾满汤汁的面包夹入刚涮好的猪肉，我们用手拿起来吃，然后也会把手吃的到处都是，但是配上一瓶冰凉的啤酒，那个感觉真的是非常爽快。来我们家吃过这道料理的朋友都赞不绝口，经济师说这道料理不会太难，我们就一起来试试看吧。要准备的食材有月桂叶、奶油、洋葱、白胡椒粉、孜然粉、烟熏红椒粉、大蒜以及去皮的番茄，最重要最重要就是啤酒。那以上食材的比例呢，会显示在荧幕上供大家参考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来切半颗的洋葱，先把头尾去掉。我好久没有切菜了，有一点点紧张。因为等一下都要把它打成泥，所以就随便切没关系。切丁是吗？是。切丁。就是切菜的首要就是不要切到自己的手。我们来开火，然后我们就先来加油。好，经济师说有油纹就可以下了。那我们就先把洋葱，半颗的洋葱先放进来炒。有一点变色，然后有一点焦黄，我们就会开始下大蒜。现在可以放香料，从孜然吗？好，那我们先放孜然粉，就一起全部放吗？嗯。烟熏红椒粉跟白胡椒。月桂叶也是吗？嗯。不。味道好浓。这个奶油放下去，看起来感觉起来就很胖。是很香。知道不要自己做，自己做知道放那么多奶油，就觉得我之前吃那么多奶油。放完奶油之后呢，火要转小一点，免得它烧焦。炒差不多之后，我们要来放这个番茄。我们现在就是在把那个番茄炖烂，然后我们刚刚加了500cc 的水，现在要再加300cc 的水。现在要把这一锅的料放进果汁机里面，我们等一下打成汁。开启电源，然后我们选择绿拿铁的模式。哇，好绵密的感觉哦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就要来倒啤酒。刚刚看这个打完的汤汁看起来好像很浓郁，但是我们
等一下把这瓶啤酒倒进去之后，它就会变比较淡。整瓶就是500cc，需要加盐吧？那就是边吃边调，调到你自己喜欢的那个程度这样。Hey, 我们刚刚在介绍食材的时候，就是整个漏掉最重要的另外一个材料就是猪肉。我们今天准备了梅花猪的火锅肉片跟五花的火锅肉片。面包切到三分之一就好咯。你们面包超酥的，我要沾汤汁咯。要加满非常多肉，这样吃起来才会过瘾。噔噔噔噔，耶！试吃时间到了，我先喝一口好了。今天没有配啤酒，我们今天是配白酒。做起来其实也蛮好吃的，外皮很酥，然后那个面包体就是沾满了汤汁。我觉得如果你们喜欢吃更浓郁或更香的话，你们的那个面包可以沾更多的汤汁，吃起来会更湿润，然后那个香气会更好。我刚才制作的过程刚开始，还没有放肉之前，那个汤汁喝起来其实是味道蛮奇怪的，因为它的每一段味道都是分开，比如说啤酒的味道、香料的味道，然后还有番茄的味道，那整个汤汁喝起来就是怪怪的，然后又很酸，因为那个番茄很酸。可是当肉放下去，然后炖煮了大概有个20分钟之后，那个汤汁渐渐就融合所有食材的味道，它就开始变得比较浓郁，然后甜味会跑出来。大概半个小时之后，那个味道就是真的非常非常的浓郁。然后呢，我觉得这一道料理我今天自己煮起来，它的成功几率非常非常的高，所以你们大家一定要试试看。然后真的非常好吃。好，我要补充就是这个，失败的几率很低。我们的汤汁其实是放得太保守了，所以它汤汁就是滴下来的没有很多。所以如果你们想要吃，就是吃到满手都是汤汁的话，可以就是再淋一些。因为我们其实有时候如果觉得汤汁不够，我们可以直接再挖一些汤汁进来，可以再挖一些汤汁。葡萄牙的猪扒包他们有放啤酒，所以啤酒煮一煮之后有啤酒的香气跟一点点的那种带苦的干的味道，所以在吃的时候你会有那种香香甜甜又干干甜甜，觉得然后那个香气很特别。然后重点是因为它的面包会沾满了这个酱汁，所以吃起来就整只手都会湿湿的，然后肉跟面包也是很湿润，吃起来很有滋味。哦，对，在葡萄牙吃猪扒包是配啤酒，他们当地人大概都会一餐吃两个猪扒包，然后我记得蛮便宜的吧，大概才就是两欧之类，两欧一个猪扒包，非常便宜。今天要用的面包是我们在福利面包店买到的小圆发，然
然后因为我们其实试过蛮多的，然后觉得它是真的有外酥然后内软，然后它吸附汤汁的那个效果也非常好。然后它有另外一款是里面是有加大蒜的，我觉得那一款也可以配，但是你们在用的时候一定要把那个中间那块大蒜奶油挖出来，然后只要留上表面的大蒜酱就好了，要不然那个味道吃到最后会太腻。我要蘸汤汁喽！咦，哦，好湿哦！